梁静茹 QQ 前夫赵元同在名媛吃大餐回乡归。可惜不是你陪我到最后。歌是梁静茹的，但夫家却换人了。去年12月 ，Tony 赵元同才在脸书昭告天下，与梁静茹9年婚姻正式终结。没有外遇这件事情，我们也希望是能够向你求证，对啊。所有风风雨雨看似都平静了，不到3个月的时间，我们就在东区直击回单的 Tony 哥从宾士休旅车滑了出来。另一头紧跟着这位阿姨，则是她离婚前就被媒体拍到多次同框的名媛林忆杰。冷冷的天，两人来到高档火锅店暖暖身，同唱还有不重要的路人甲乙丙。时间来到了8:30，到散场的拥抱 moment。Tony 哥与名媛杰仿佛以男女主人之姿向婆婆妈妈们说拜拜，开车回到名媛相归。小编在这祝福 Tony 哥有情人终成眷属。娱乐动新闻，选购最好的礼物给女朋友、老婆 ，Everyone 报道。